香港电影金像奖年度盛事，众星云集，万分期待，耀眼四月，把他们拿下！梁家辉、郭富城、余文乐、刘德华、Angelababy， 什么情况？新锐 HD 电影台囊括最多金像得奖及本届提名强片，为你一网打尽。满满整个四月，每天晚上10点，一同分享金像荣耀，金像最焦点，闪耀30夜，只在新锐 HD 电影台。